很多星越 L 的车友们让我找副驾驶下面的那个防护网，今天终于找到了。经常给自己爱车搞卫生的兄弟就发现了，我们副驾驶底下的话有一个网兜，它就是没有任何防护的，有很多网口嘛，所以说东西很容易掉下去。掉下去之后的话，不仅很难拿出来，它还会在里面滚来滚去的，容易有异响。所以推荐大家装上这款我们星越 L 专用的一个网口。这是根据我们原车尺寸裁剪的，所以说它的贴合度会比较高。我们只需要把背面的那个毛毡贴给它撕掉，然后对准我们的地毯给它贴上就行，边边角角的贴合度都很高，这样就可以防止东西掉进去了。建议车友们真的可以装一个，非常的实用。